我们现在做民国年，这样大家资料才会一致。所以你看，我觉得未必一定要用函数的方式来去解这个问题，我们也可以用别招。首先，我就复制这个资料行，复制完这个资料行之后，就是滑鼠右键针对这个栏名，滑鼠右键，然后复制资料行，就产生了一模一样的内容。接下来，请用取代值，把那个点 CSV 全部都变成没有，确定。啊，对不起，刚刚应该还要多一个叫做 Y。然后接下来麻烦取代2015就是什么104，对不对？104，确定，这样是不是就完成了2015年的取代？再继续取代2016105，然后继续做取代2017106，这是当可能只有四个五个的时候，但是我要告诉你，其实我有试过。反正在教函数的时候就是会比较慢，用这样子方式反而大家听懂了。继续，还有三年，取代值2018取代变成107，取代值2019取代为108，确定。最后一个取代值2020109，确定。然后记得把它改成民国，所以重新命名，这是民国年。请问民国年应该是文字还是数字？文字，来，记得把它搬到应该在这边，对吧？然后就可以常用关闭了。这个是2015到2020，好，请你们动手来去做一下。